这是一位同城朋友拿过了一辆蜂鸟赛博，然后给它升级一组48伏60安时的锂电池。这个电池呢是放在这个地方的。这位朋友跟我说的了，他这款车呢，这个空间相对比较大的。然后我们来大概量一下看一下啊，他跟我说的这个长度呢可以到44厘米，然后这里这个宽度呢是11厘米，这里这个高度呢可以到16厘米。它原来这个插头是在这个地方插的，所以我们做电池的时候还是要把插口留在这一块。这里用的呢是一个亿纬全新 A 频电芯，一共是13块，这个 A 频电芯是非常漂亮的啊。这里呢还是用了一个极控的保护板，根据它的尺寸呢，这个电芯呢就直接这样子排成一排。这个保护板呢放在一端，然后在所有的电球电芯之间贴上环氧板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现在最大压差2个毫伏，我们就不需要管它了。电芯这部分呢就装在里面了。这组电池呢现在就已经装好了。这里是和它原车一样的插口，这里另外留了一个瓶子口的充电口。那么放在车上面去试一下。这组电池呢就装在车上面了，然后插上。装好之后呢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这个长度呢和它原来的这个长度差不多。宽度呢，这两边的宽度呢是刚刚好的，然后高度的话还剩了一点点。